Ruby 社区的小伙伴们，大家好，我是齐明元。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主题是业务组件化。这也是我从这几年一直在做的一个开源项目，叫 Web Design。就是把，总的来说就是把一些通用的一些功能，业务层面的，比如说登录注册啊、权限管理啊、电商啊，或者是数据导入导出。然后把它进行了一个组件化的封装。当我们起一个新应用的时候呢，就直接把这些 engine 引入进来，就基本上它就能够默认带了很多的功能。这是一个这个 Web Design 这个 RES 应用也是我们开源在那个 Web Design 这个组织下面的。然后这是我们大概引用了二十几个进入吧。然后我们这个网站，这个室内应用也是可以打开的，只是有很多，可能有一些功能还是在不断完善当中。比如说我们现在讲的这个 PPT，也是可以在线有一个在线的版本，大家可以直接从这个入口可以进去看，也是可以的。我们在 Git 一上也同时也开源了，开源的地址都是 RubyConf。Design，我这个 PPT 是用 Markdown 写的，用的是一个叫 Map 的工具，所以说，这个 PPT 也比较朴素，不过这个工具还不错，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在开始进入正题之前呢，我总结了一些我们在做这个项目的背后的一些思考，就是讲一下这个哲学呀，或者是什么，这个也是 RES 社区的，也还是有这个风气啊。咱们那个 RES 不还有十大信条吗？我不知道大家应该看过这张图。这张图左边讲的是管理学中的一个短板理论，就是说。你这个事情能做得多好，取决于你最短的那块板儿。这是我在我记得是读高中的时候，那个时候看读者啊，好像是那个看到的这么一个理论，那个时候还觉得很受用。就是我们这个在德智体美劳要全面发展。不过后面呢？直到我在学习到了这个另一个理论叫长板理论，也就是说，当你的长板足够长，你的短板就不再是短板。就是其实任何一个技术，它都有它所长或者说它适应的场景。那么我们 RES 它的长处是什么呢？长处就是开发效率高嘛，以开发效率高而著称，对应的是就是开发成本比较低。然后我觉得，除了提升 RES 本身的一个开发效率之外呢，我们 Web Design 其实另外做了两个事情，一个是进一步降低开发的门槛儿，然后再就是进一步降低体系复杂度。先来讲这个开发成本的问题，其实怎么样能够降低开发成本，就是两个路线。第一个路线就是写更少的代码，对，就是一般说代码写的越少，bug 越少。RES 其实两大哲学 DRY 和约定优于配置，其实是达到的主要目的，也就是写更少的代码。然后，但是我觉得还有一个，就是属于 Ruby 语言带来的一个特性，就是。继承与 override，我觉得这个相当于这个技术方案吧，也能够让我们大幅的减少我们的代码量。然后我们 Web Design 这个组件化，其实主要解决的也就是让 override 更容易。然后第二个思路就是少写代码，一个就是代码生成器，就是RES 有大名鼎鼎的脚手架嘛，然后。
就是靠脚手架生成代码，10分钟搞一个博客，像这样的。然后第二个呢，就是云编程。云编程，我觉得 Ruby 在云编程算走的比较前面的。然后所以说，虽然说 Rails 是把 Ruby 带到了，带到大众的视野，但是实际上我觉得，除了 Ruby，其他的语言要想，成为一个非常效率很高的开发框架，我觉得是很难的。那么，所以说，就算这几年我们国内感觉 Ruby 有点青黄不接的情况下，我还是属于，非常坚定的，就是一直在这个基础上进行深入的。降低开发门槛儿，就是为了让开发人员在掌握比较少的知识的情况下，能够保持一个比较稳定的输出。我觉得掌握知识比较少，就是少学点东西嘛。那么也就是要减少我们这个技术体系的技术栈。在前端，就是我们 Web Design，还是算属于比较原教旨主义的 Rails。前端也就是跟着 Rails 的脚步去拥抱 Hotwire，尽量避免去使用 Vue 啊、React 这些前端框架。我也写过一点 Vue 的项目，就是和 Rails 一起写。反正实践下来看来，就是总的代码量，前端的 Vue，这一块的估计能占到整个项目的75%以上。但是我现在没有用 Vue 的话，我们单纯用 Hotwire 原生的这些，我们的前端的代码量大概能保持在50%或者是以下。第二个我认为就是减少 DSL，就是领域专属语言。我觉得它，就是它定义的就是这种专属性的这种规则啊或者什么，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学习成本。这个我待会儿还可以给大家讲个例子，就是社区有一些 gem，就比如说 RSpec，还有那个 ActionAdmin，这都是典型的领域专属，基于领域专属语言，就是 DSL 或者，然后跟那个 RSpec 相对应的一个 mini test 的嘛，mini test 的就是常规的去定义 Ruby 的方法呀或者什么的，那个就是可以理解成 Ruby style。组件化这个实际上，它的核心做的一个事情，也就是降低体系的复杂度，叫，也就是，叫就是当项目越来越复杂的情况下，其实唯一的一个办法就是分而治之，把它，把复杂的问题变成小，把大的问题变成小的问题。在分而治之这个社区内啊，或者说技术圈子里，大家有两大派系，一个是微服务，一个是模块化，很难说谁好谁坏啊，就是然后技术人又讲究，就是放之四海皆准的一个道理叫就是没有哪个好坏之分，只有适合和不适合。我对这两个技术，或者是这两个流派的理解是，微服务，它因为微服务单元和单元之间是通过 API 进行通信嘛，所以说，当你用不同的技术栈，或者说就是去解决就是各自擅长的那个事情的时候，然后他们之间你要让他们一起协同起来，来成为一个主应用的话，他们之间可以用接口来通信。而且，其实我们有时候，其实我们，比如说这个项目要发短信啊，或者说上传文件呢、也去调用的外部的服务，实际上也跟它那个也属于微服务治理的一个具体的一个体现。但是我们这个组件化，这个用基于 Rails Engine 来讲，因为它是同一套技术栈，所以说单元和单元之间。其实如果基于，同一套技术体系或者是同一个语言相互进行调用的话，实际上是更方便的，而且通信的性能肯定这个你调个接口还要，
经过网络，还这个肯定性能是下去了。所以说模块化，我觉得是保持一个应用的高效率和高性能的，我觉得应该是属于尽量去优先模块化吧。然后实在迫不得已，可以搞一下微服务。我们 Web Design 的一些业务组件也是，主要就是基于 REST Engine 的，模块化的治理方案。我们主要就是我们讲那个，主要会从就具体的实践，主要会从两方面来讲，一个是讲一下 View 层，一个是讲一下模型层，我们的一些具体的实践。这为什么没有讲 Control 层啊？主要是因为 Control 层它按照道理来讲是没有多少代码量的，可以忽略不计。在 View 层呢，然后我们的 HTML 是通过 ERB 进行生成的嘛，然后在这之外呢，前端的，我们是按照技术本身的，就是 HTML、CSS、JS，就是这三个分离的一个策略去进行，进行架构的。所以说我们那个 CSS 是用的一个纯 CSS 库，叫布尔玛。大家用过，可能用过 Bootstrap 呀、或者什么的。其实，包括基于 Vue 或 React 的一些前端框架，它们实际上是，样式和 JS 是混在一起的。因为 Bootstrap 里面还有那个，有大量的 JS 代码嘛。我是很早的时候就已经把 jQuery 给抛弃了的，所以说我那个时候看 Bootstrap 的里面的那个基于 jQuery 的那些 JS 代码就特别不顺眼。当我们用了布尔玛之后呢，比如说有一些弹出框啊，或者是那个图片上传啊，或者是幻灯片儿，就是这种的功能，我是用 Stimulus 自己写了一套，其实写起来很快。我比较典型的举个例子，比如说那个弹出框，model 层那个，我去看 Bootstrap，它用 jQuery 实现那个代码，那个文件有一两千行，但是我们用那个 Stimulus 实现的那个代码也就几十行。然后模型层，它实际上就是我们业务的一个，就主要实现业务的一个体现吧。然后主要会在模型层预定义一些比如说属性啊，或者说跟其他模我们也会定义好，我们会定义一套模型。就比如说用户处理登录注册，我们会有发短信的、发验证码的，然后账号，还有第三方登录。所以说我们就是定义除了定义单个模型的属性和方法之外，也会定义模型之间的关联关系。我们接着讲一下我们造轮子，就是我们写的这么多 engine，也就是有很多，也就是造轮子嘛。像那个，比如说我们也有一些也是重复造轮子，比如说社区里登录注册。大家用的比较多的，可能比较熟悉的是那个 device，那么我们也有 resource 用来处理登录注册。为什么没有用社区的轮子，而是说我们自己又重新发明了一下轮子？其实主要的考量是尽量让我们的技术体系保持一个一致，或者说就是更体系化嘛。然后我们总结了这样三个，就是我们相当于给自己提的要求吧，就是我们要做怎么样的轮子。第一个就是力求开箱即用，就是我们把这个 engine 引用进来，我们也不用 mount，就是什么都不用干，就是我们都可以有相关的功能，就是可以直接跑了。然后另外我觉得，另外一个就是，使用成本就是那个容易迁移和容易移除。就是容易迁移，就是在你项目引入相应的建模的时候，你基本上可以不用用，就是可以
就是 RES，就是你没有用这个技术之前，RES 相应的一些代码，就是尽量可以用。这个比较典型的，我们拿 simple form 来举个例子啊。simple form 就是你要用 simple form，你就要对那个表单字段进行改造嘛，就是那个就要用 input 之类的。我们可以看一下 simple form 的那个。server form 的语法是这样子的嘛，然后再看一下，我们那个基于 default form 的一些语法，看我们就是，就是 RES 官方提供的一些帮助方法，就 test field 啊，email field 啊，就是这样的，所以说我们相当于，你用我们的 default form，然后它只是在这些生成的上面加了一些样式。然后容易移除，就是，我觉得就是一个沉没成本吧。大家应该知道这个 action and mining 这个键吧，就是，它就是一个很典型的。就是有大量自己的 DSL，也就是，那它这个你使用它是有很大的代价的，就是你用了之后，你就基本上就是被它框住了。你如果不想用它了，那你就基本上你所有的都要重写，就成本很高。然后我们其实有很多 engine，就是实际上。它就是静静地待在那里，你可以假装它不存在，就是你按照你正常的写 res 的方式去写 res。然后我们还有一个第三个追求的一个目标就是容易 override。我觉得反正就是 device，你如果觉得它不够满足你的需求，你要去 override 的话，你必须要把它的文档好好的读一遍。但是我们现在就是我们提供的 engine，你如果觉得它提供的模型定义啊，还是 views 啊，觉得不够好用，你去 override 它是很方便的。就是有两个基本的方式，第一个就是比如说我们预先定义的一些 views 的东西，比如说现在有这样一个文件，它的路径是这样子的，那么你只要在应用里面。你只要在应用里面去定义一个同样的路径，比如说我们现在在定义的有这个，它就会把你在 engine 里定义的就会自动覆盖掉。然后再就是力度越细，优先级越高。这个在就是我们接下来会看到一个例子，就是我们在最上层，就比如说。我们在那个 application 这个文件夹下面提供了很多默认的这个 partial，但是我们比如说这个文件，我们在力度更细的下一级，我们就可以 override 它。接下来算是进入正题，我们 Work Design 的组件化治理，我主要会从模型层，就是 View 层 Control，然后还有路由啊、静态资源啊、S 班这几个分别讲一下吧。我们现在看模型层，模型层其实我们就用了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处理方式，就是。我们的模型层的代码用了一个 include 的一个架构，就是这样的，就是，我们会有两个文件，我们真正的代码，真正的代码是定义在这个里面的，然后这外面的这个 user RB 它实际上是一个壳，
就是把那个里面的这 module 的里面的代码引入进来的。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我们真正定义模型的代码。定义了像这里定义了一个属性啊，定义了一个关联关系。然后我们这是在 engine 中，在 engine 中我们就直接把它引入进来了，就是除了 include 一下，其实别的啥没干。这个它的好处是什么呢？好处第一个就是，很容易复用。就比如说我们刚才定义的这个，定义的这几个属性这几个方法，我们可以在好几个模型里面去 include 进来。第二个就是很容易 override，因为这个相当于是它的祖先类里面定义的嘛。然后我们只要在这个你觉得，比如说它定义的那个方法，实现的不够满足你的需求，你就自己就写一个同样的方法，把它 override 掉就可以了。然后我们模型层呢，就是为了少写代码，我们也实现了一些工具。我觉得一个比较好用的就是我们，写了一个自动迁移的工具，就是 Django 不是，引以就是 Django 的一个特色功能嘛，就是自动迁移嘛。但是 Rails 为什么没有去抄 Django 的这个功能？就是因为觉得 migration 更灵活一点。但是我们干的事情就是，你在模型里面去定义 attributes，然后我们会根据你的 attributes 去跟数据库进行对比，然后来自动生成 migration。生成 migration 你可以去检查一下，你可以看一下，确认一下这个 migration 是不是符合你的需求。如果就算不符合你的需求，你可以调一下，然后再去跑，正常的去跑 migration 就行了。这是一个例子，就是我们定义了一个 attribute，定义了一个 be 动词 to，这两个我们在我们的这个自动迁移的这个工具里面都是可以识别出来的，就是这是定义的 attribute，然后那个 be 动词 to，be 动词 to 这里会生成一个外接嘛。接下来讲的是view 层。view 层我们主要对优化的三块吧，一个是，就是怎样去写，就是第一个我们会讲一下那个，它的override 就是 override 就或者就是那个 partial 它查找的一个逻辑，就是我们可以在好几个层次或者是好几个维度去定义一个 partial。然后它在不同的场景下，它会去引用不同的 partial。我有一个我的 PPT 里还没写的啊，就比如说我们一个很典型的，这个，像我们会定义这种加 foreign 的，就是这个是在移动的场景下渲染的。然后我们像这个，我们很多 PC 端和那个我们是分开进行定义。现在看具体的，view 它的查找路径，相当于先讲点基本知识啊，就是我们可能老司就是看这个视频的老司机是可能也有一些新就是比如说对 Ruby 感兴趣的，有可能不知道的，我也把这个基本公式基础知识讲一下，就是一个 control。它会有一个继承关系，就是比如说这是一个我，这是我们拿了一个示例，它最上层的是那个 application control，然后它的那个模板它查找的话，它是一级一级的朝上找，它是默认的，就是相当于每一个 control 它对应的有一个view 层的一个有一个 view 的一个目录嘛，但是官方它是推荐这个 prefix，你是可以去。你可以去改它。这个我看，这个是官方推荐的，是通过 local prefix 去改。这是我从 Rails 项目里面抄来的源码，它的那个 prefix 是这样实现的。也就是，当前control，它的每一个当前的 control 它都定义那个 local prefix，然后它，
跟它那个 super class 的 prefix 进行一下合并嘛。所以说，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 control，我们想让它跟默认的那个 prefix 的，就是partial 查找路径不一样的话，你可以去改一下它。比如说我们在这个 control 和这个之间，我们给它插入一个文件夹，让它也去这个里面先找一下。我们可以这样试试。然后我们针对这个 partial 的这个查找，我们也是做了一个优化的。就是我觉得这个，我个人感觉，我觉得 REST 实现的不是很好。就是在 REST 默认的场景下面，模板名渲染的优先级是高于它的那个格式的，就比如说现在来了一个 HTML 请求，但是在它当前的这个 view 目录下面，它没有这个 HTML 这个格式的模板，那么它如果发现有一个另外一个也叫 HTML 也叫 index，但是它的格式是 JBuilder，它就会去渲染那个 JBuilder，它不管三七二十一，它不管现在发的是一个 HTML 请求还是一个比如其他格式的请求。他就会把这个，那这样渲染出来就有点牛唇不对马嘴嘛。当然有可能他是为了，也是可能有可能是一种保护机制啊。然后我们 RubyConf 对这个进行那个优化，就是我们是让这个格式的优先级是比这个文比那个 action 这个名字的优先级要高一些的啊。就是我们优化之后，就是在 view 层的目录下，如果他没有找到 index HTML。它就会一层一层的往上涨，直到找到这个index HTML 为止。如果它一直找到最上层也没有找到的话，它就会报个错啊。就是就算你有个 index JBuilder，但是我们也不会去渲染它。我们做了这个优化之后呢，那么我们就干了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提供了一大批的默认模板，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在那个，我们这个是放在 RESTCOM 这个 engine 里面的，然后我们，你看，就是，比如说，默认的 new edit index update dictionary 这个 CURD 对应的模板全部都有，而且也支持那个 JSON 和 HTML，然后还有一部分是同时支持手机端和 PC 端的。当我们提供了这些默认的模板之后，就是正常情况下，我们只要定义了模型，然后定义了路由，实际上我们 control 层和 view 层可以一行代码都不用写，它会会自动是会就是你定义了路由之后，你就可以自动去加载。为这个也是我们就是那会儿讲的一个少写代码嘛，少写代码就是，我们讲的一个概念叫元编程，也就是说我们通过元编程的一个办法，默认提供了一些，就是 CURD 的方法放在这里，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块的实现。在这个文件里啊。就是我们默认实现的那个，就是资源 CURD 的几个方法：index、new、create、update、edit。我们除了这七个方法之外，我们还加了几个方法。就比如说这个，这是用来那个调整，条目顺序的。我们实现这些大概，不到一百，这个不到120行代码。我给大家看了我们实现之后，我们有什么带来了什么魔力？看，这是我们，我们现在的这是我们的一个 control，里面基本上一行代码都不用写。这是举了几个例子，大家可以直接去 GitHub 上看我们的application 进步录下面的这些源码。
但是，我们，刚才说呢，就是我们可以位置层可以一个文件都没有，一行代码都不写，它也是能正常你去在和呃，你可以admin 你可以正常去操作的，就是新增啊、修改啊或者什么的。但是我们也自己定义了一套 generator 默认会生成这几个文件。这个是列表页的，就是表头和内容，这个是详情页，然后这个是表单，然后这个是相当于是，搜索查询条件嘛。我们来找一个例子看一下啊，看我们现在看，我们这个设计，看我们现在的这个架构，就是我们把那个表头和每一行的这个内容，我们为什么会把它单独放在一个文件里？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实现更容易 override 的一个核心思路。具体的来，就是就刚才说的，我们来具体研究一下。也就是说，位置层常见的 override 的需求是哪些？我总结了一下，主要是这几个，一个是，就是展示嘛，展示又主要是列表页和详情页。这个展示层面呢，就是我们不是提供了一些，默认的，就比如说我们提供了一个用户模型，这个用提供的这个用户模型里面，我们预定义了它的姓名啊，头像，但是我们在一个实际应用中的时候，你可能觉得我们默认给你提供的不够用。比如说，你想给这个 user 模型，你想加一个他的生日，想加个字段，那你加了之后，那个，相当于你就只用首先在模型里加一下，然后你就在那个，我们就在这个，比如说在这个表头里加一个生日，这样就可以了。所以说，我们这个 override 的话，就相当于你只用去改这两个文件就够了。你加了字段之后，这样的话，我们整个 override 就会轻松得多嘛，就没有你不用关注其他的，你不用关注就是比如说我们每一行里面后面会有一些就比如说有一些操作的，就是比如说增删改查的一些。像其他的这些你都不用关注，你只用去改那个我们的这个表头，改一下它的那个就是显示哪些字段。所以说我们确定默认生成哪些代码，也是根据我们常见的 override 的需求进行那个，就只有最成就是就是一个最小化修改的一个原则。就是把数据和排版进行分离。就我们刚才看到这个例子，就是表头，或者说字或者说显示哪些字段，这个相当于是数据层面的嘛。然后像我们把那个 TR，就是这个我们把它称为是排版相关的，它实际上一些操作啊，或者是那个它实际上跟数据本身是没有什么关系的。所以说，我们让 view 层更容易 override，我们这个让数据和排版分离就是一个核心思路。这两个文件就是相当于是跟数据相关的，比如说这个 show table 也是跟数据相关的。然后这个呢，它实际上是一个通用的一个就是一个结构层面的。还有一个很典型的例子，比如说我们的。比如说那个弹出框，看我们的弹出框的实现方式啊，就是它弹出框默认的那个，比如说默认的标题呀，默认的那个删除的那个，我们是把它作为一个排版层单独，拿出来的，然后我们这个数据层。
就是那个弹出框里面，相当于它就这一部分不一样嘛，我们这部分就单独把它独立成一个文件。我觉得，可能会有很多老司机可能会觉得我们这样做就是把Vue 层的文件弄得太散了，甚至有很多人会告诉我们这样会有新的问题，但是我们现在线上跑的应用，其实我觉得应该是与我们新的一个 hot wire 带来一个新的理念，就是以前传输它是整个 HTML 页就很大的这个页面进行，就是完整的去生成的，现在它提倡的这个概念叫传输 HTML 片段，其实在 hot wire 这个 turbo stream 或者是 turbo frame 这两个概念出来之前呢。之前就是 ERB 嘛，ERB 就是 GS ERB，我到后期的时候，我是在 GS ERB 里面，我就只做一些 DOM 操作，就比如说这个，列表页就新增一行数据，比如说那个，详情页，我们也是相当于，就是把它的，就是。相当于也就是只是渲染一部分，就是那个服务端渲染部分渲染 GS 嘛，就只是生成一那个页面，它只是生成那一部分 partial，但其实这样的很细腻度的这样的，其实性能是很高的，根本不存在性能问题。虽然说相对来讲，就是 Vue 层看日的话，它的时间是。占的比重是比较大，但是也就是几十毫秒，就是最多，几百毫秒的事情。我觉得这种几十几百毫秒，它对性能的影响，人都是很难感知到的。接下来是我们对 control 层的一些处理。首先是我们提供的，默认提供的 CURD 一些方法，然后我们如果觉得默认提供的这个 CURD 的这些方法不是很满足你的需求的话呢，我们相当于，直接去覆盖它就行，这是我们一个常规的 control，我们里面是可以没有任何代码的，然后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列表页。你觉得我们默认的不够满足需求的话，我们现在可以去自己写一个列表页。我记得我入行的时候，就是当时带我的前辈就给我讲过一句话，就是叫。也就是 RIS 一个最佳实践叫，Scene Control，Fat Model 嘛。那么，我们这个 Scene Control，我们现在的 Control，甚至比大家常规理解的这个 Control 还要松。所以说，我们的 Control 现在基本上就只干两件事情。第一个事情就是赋值给共享到 Vue 层的一个实例变量，这是写错了一个字啊。实例变量，然后第二个就是 view 的一个控制，就是这就是 control 的一个本身的一个定位嘛，就是比如说这个保存成功了渲染哪个页面，保存没成功渲染哪个页面。那么 C control 具体怎么实践？第一个就是将业务逻辑交给模型层，这个好处就是容易测试。然后，有很多人其实为什么他会把会写很多逻辑在 control 层？我觉得可能是，对 Ruby 的这个内，我觉得可能用的不是太到位，就是可能那个 RIS 传给我们那个概念啊，就是 active record。就是这个 model，他就总觉得他是跟数据库打交道的，但是我们实际上可以，
可以再仔细琢磨一下。就是它除了是一个跟数据库打交道的，它也是一个普通的 Ruby 的类。那就是说，只要是个类，你可以，比如说你可以在里面定义一些实例变量，可以，就是你可以就可以完全的面向对象去编程嘛。那你从这个角度来讲，或者说你按照这个思路去使用的话，我们实际上 service 层就基本上没有存在的价值，因为模型，这里可能在讲的话也还是这个会有很多话题可以讲啊。如果讲深入的话，就是模型它实际上有一个中心模型的一个概念，我们可以把中心模型当成一个就是当成 service 来用。什么是中心模型？就比如说我们那个 resource 里面，就是账号这个模型，它就是一个中心模型。首先你会基于这个账号，会生成验证码，那么这个账号会跟验证码关联，然后你会基于这个账号去生成 user，你会基于这个账号去做第三方登录，因为第三方登录都会是那个邮箱啊。或者是手机号码嘛，像这种，就是如果一个模型它占据的是 C 位，就是以它为中心，跟周边的其他模型或者这个NG 里面的其他模型都是围绕它进行工作的话，那么这个模型你就可以把它称之为中心模型。啊，这个后面如果说大家在有机会再接着交流的话呢，我们可以再把这个问题再深入讲一讲。然后 control 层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将 control 层的部分的控制能力，我们可以把它交给 view 层。最典型的两个，第一个就是 response store，我们现在是不写了，因为就是它会根据就是请求的那个format，然后会自动去找对应的那个 view 层的文件。然后另外一个，我们把那个 redirect 移走，然后用那个 view 层的 table visit 来替代。实际上，那个 redirect 大家知道 redirect 是怎么实现的吗？就是它首先是一个返回的，就是 header 里面就是加了一个 location 字段，然后客户端像浏览器识别到这个 location，然后再去针对于这个 location 去发起请求嘛。那么，其实 table stream 那个table links 它实际上是对那个redirect 它或对那个返回是进行改过的，只是大家可以用 redirect 那个方法，但是它底层它不是刚才的那个在 header 里加一个 location 这个字段。我们现在就是相当于那个我们有一个返回，就是 update，给大家看一下 update 的返回。这个常规的 update，你肯定是一个，是一个 redirect to 嘛。我们 update 就会返回这样一个，就是只有这一行代码。这行代码它这个是 stimulus 实现了一个table visit，就是它会visit 就是当前的那个 location。但是，你如果你想给它指定一个 URL 也是可以的，这个可以给它指定一个。然后再就是还有路由的一个 override。静态资源的一个 override，我们还有对静态资源，我们也是基于 wait 实现了一个工具，就是现在这个 wait 真的是很好用，就是你修改了那个 CSS 之后，它就是立马就生效了。还有 H8，我们也对 H8 进行了一定的扩展。就是讲到这里，我们具体的一些实践也都讲的差不多了。接下来我就讲一讲我们的工程化的，就是或者说是，团队管理的一些东西。
我们现在在基于目前的我们这套技术体系，在尝试的一个方向呢，就是我们做了一个前后的分离的一个实践，就是我们会把我们的开发者会分成两类，一个是主要去写模型层的程序员，他这个就是可能会需要学习，就是掌握一些数据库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的，更注重他的架构能力，然后再是写 view 层的程序员。view 的程序员，我们就是和传统的前端程序员差不多，就是相当于我们会有一个文档，我们那个文档就会把这个 control 层你可以拿到哪些实例变量，我们会把这会根据这个文档来写一下相应的页面，就是我们当前的这个 action，它有能拿到哪个对象，这个对象有哪些属性。我们相当于告诉前端程序员，前端程序员他就直接去调属性就够了。如果用传统的前后端分离，他还得去把那个 JSON 解析一下，然后可能还要加一些自己的方法。我觉得我们直接去调 Ruby 的一些属性啊，或者其实主要就是调一些属性，然后常用的方法可能会有那么几个，需要了解一下。我觉得整体的学习成本会是相当低的，这个也是我们就是 RIS 的长板，我们现在让它的长板更长，也是为了让 RIS 更适合小型创业公司。我们就是做了这个前后端分离之后，就是分成这两端程序员，会让我们培训 RIS 开发者变得更容易一些。然后，也就是可以以更低的成本雇佣开发人员。这是我刚才说的，就是 view 层的程序员主要干些什么事情。这个就是，如果是几个程序员他相互合作的话，他肯定涉及到一个沟通嘛。沟通其实主要就是文档，我们。为了解决这个事情，我们做了一个文档自动化的一个工具，就是 RESTOC。但是这个目前还没有完工啊。但是，就是我们能做到让 REST 程序员不用写文档，就是会根据会有一些我们也会有一些思路，会把模型呢，这个模型有哪些字段啊，或者是这个 control 里面有哪些能拿到哪些对象，我们会把它进行。这个是完全自动生成的。然后，这个是当 RIS 的项目大到一定的程度之后，组织代码的两种方式。我有一些我见过一些大项目啊，有很多大的项目，它的那个模型层，就是 model 那个文件夹下面放了几百个文件。当然，它也会按用文件夹进行分类啊。但是我们现在按这种业务组件化的思路来讲呢，实际上是通过 engine，是把模型 control 是把这些放到了一个文件夹下面。其实我们可以找，可以看看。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下面有这样几个 engine，像这个是组织结构的一个 engine，我们相当于组织结构相关的。这个模型层的代码呀，control 层的代码，它实际上是在这个RIS.org 这个文件夹下面。实际上，他们这个相互跳转来跳转去是更方便一些的。但是如果说，你这个里面放几百个文件的话，你找了之后，你再要切换到 control 层，实际上它的路径会更长，就找起来会更不方便。这个也是说，我们推荐用 RIS Engine 的思路去组织代码的，一个原因吧。今天给大家分享的主要也就到这里了，然后在后面我们希望 Work Design 这个，能 Make RIS Great Again。大家这个是我的微信号，然后我们下面会进入，就是相互沟通的一个环节。
后现在是 QA 的时间，我看刚刚好像有挺多问题的，嗯，对，他们提问题都是提到哪儿了呗？我提到蛮很多，还蛮杂的，嗯，我看一下，一个是现在这种 auto migration 的这种思路和。索性就不写data migration 的这种思路有什么区别？不写 migration 是指 Mongo 的那种。对，像 Mongo 那种。首先就是就是不写 migration，就是像 Django 的，还有我之前接触过 Node.js 的那种库，就是你只要在模型里定义属性，它会自动同步到那个数据库的结构嘛。我觉得这个就是和写 migration。它这是两个流派，就是各有优缺点吧。然后我们相当于，就是，但是你不写 migration，就是相当于直接在模型里定义属性，相当于会省事儿一些。我们相当于是用这个工具，就是也能让你做到省事儿，但是也没有失去 migration 它本身的更灵活啊，或者是那个 schema 更稳定的那个优点。主要是出于，然后那个 migration 也是。相当于是 RES 这个技术体系内默认的一个方案，我们也是要尊重它这个方案，只是说让这部分活儿，变得更轻松一点，是这样一个思路。嗯，哦，我看到你刚刚说这个，在 engine 下，什么用 Ruby 的时候，就是说它不能够满足 engine 开发下的需求，这个具体上指什么？用在 engine 里用 wait 是吧？我Ruby。哦，wait Ruby 是吧？其中一个典型的就是，我们的那个静态资源，就是每一个 engine 里面，它都有可能去分布静态资源。然后对于这些静态资源，你都要把它，相当于统一到一起进行编译。这是一个，相当于就是，比如说这些。文件它分布在哪个哪些 engine 下面？我们相当于对于这块的处理是，就是先把这个项目下的所有 engine，我们以及它这个 engine 的具体的路径，我们把它列出来了，就是生成了一个就是生成了一个配置文件，再基于这个配置文件呢，去动态的改变的那个 wait 的一个配置。这是一个层次的需求，还有一个比较典型的需求，就是我们现在是，可以把 GS 文件、CSS 和那个 HTML 文件把它放到一个文件夹下面。我在那个项目里有一个事例，就是，就针对单页面的那个 GS，像这种情况的话，用那个社区的那个 Wait Ruby 也是满足不了需求的。OK，刚刚那个 Ray 有讲到一个就是 rename 的问题嘛，因为一个比较大的问题是因为，这个叫什么 auto migration，实际上不是 migration，实际上是 auto migration 的一个超级，因为实际上数据库的结构迁移是不满足群公里的嘛，所以说，你给定一个最终状态和一个初始状态，其实是不一定保证两次迁移出来的结果它的数据是不会损失的。所以在你处理这个 auto migration 的时候，对于一些非常敏感的操作，比如说像是 delete 啊，不是 drop 啊这种，你在设计 auto migration 的时候是怎么处理的？就是我这是简单的对，也就是对数据库和现在模型里面定义的进行一个对比，就是我只能就是这个，像这种自动的，它只能识别出来增加了哪个字段，减少了哪个字段。但是如果说，就是 rename，它的实质就是，删了一个字段，再加一个字段嘛。所以我们生成的也是这样两个，所以常规去就是我们如果再进一步优化的话，这个工具再进一步优化的话呢，就是如果恰好你只是删除了一条，再新增了删除那个属性，再新增那个属性，我们可以理解它是 rename。但是如果说前后不匹配的话呢，或者是
有可能有的你是内型编程或者什么的，我们所以说，就是反正申请了Microsystem之后跑不跑也是由你去确认之后再决定的。你去看了那个申请的Microsystem 文件之后，你可以根据自己真实的意愿再去调整一下。我觉得，相当于怎么说呢？就是相当于不要，就是不要。就是不就是，而且我们实际在使用大部分的场景，就是 renewable 占的比例还是比较小的，所以说我们就是相当于用5%的20%解决80%的问题吧。因为传统上的一些就是 auto migration 的这种ORM，比如说像是 C sharp 上面的 entity framework 之类的，它其实是会拒绝做任何会让数据丢失的变动。比如说，当它检查完之后，发现你这个里面可能存在一个 remove column，它其实是会拒绝执行的。那你现在这个生成出来的这个 migration，就是在 review 机制上有什么样的保障？没有一个强制性的保障，就是如果说你偷懒的话，你可能生成之后，你可以你直接跑，那确实会出问题。就还是说使用上还是建议你生成之后还是去跑，就是跑之前还是去确认一下。就是我们只是自动生成，就是 generate，就跟你生成那个就是未有层的文件一样。其实你生成完了之后，一般也很少直接把它用于真实，直接生产的，一般也都是会修改呀、调整一下字段呢。我们其实也是这样一个思路，就是生成完了之后，你还是去确认一下它再跑。OK，我看看还有什么别的问题。好像没有什么别的问题。也是。感觉。这个点儿好像，大家都吃饭了。那今天就这样。谢谢秦明远给我们带来的这个分享。拜拜。拜拜。